一台开达58000多公里的宝马525维修底盘异响究竟是什么问题？这是一台20年行128000多公里的宝马525。兄弟通过抖音找到我们，今天专程过来找我们维修底盘异响。兄弟说经常看到你们维修底盘异响的视频，我看你们这儿维修底盘异响比较专业，还有专业的底盘检测设备，其他地方都是换总成，你们这里还单独更换胶套。我的车在走难路的时候后轮也有异响，今天专程过来找你帮我检查一下。经过我们检查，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就是后仰角胶套损坏产生底盘异响，只需要更换胶套就可以解决问题。把旧胶套压出来，再把新胶套加进去，就可以解决底盘异响的问题。胶套换好以后，问题完美解决，兄弟非常满意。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异响，是胶套问题就换胶套，是球头问题就换球头。我们还向大家承诺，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异响，修不好分文不收。如果你的车在走难路的时候出现咯吱咯吱异响或者咯噔咯噔异响，都可以把车开到我们这里来检查一下。